和蔼可亲的尊，用柔嫩光滑的手掌轻轻抚摸身上的花草树木。此时此刻，樱花绽开，春光烂漫，神采飞扬的春，用和煦温暖的春风唤醒的大地，绿草如茵。我牵着老公的手，感受春风的追拂，樱花的柔和之美。这是上海最美丽的季节，也是最令我向往的瞬间。